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花痴小妹，我是花姐，本期咱们一起来分享好吃的，一起打开看看。呀吼，打开全部都是小小的棒棒糖，它们的封面特别有趣，是一只只特别可爱、特别萌的小鸡哟，大大的眼睛如我般可爱呢，好像一只小小的雪糕呢。这个可是棒棒糖哦，来尝尝看什么味儿。这个的味道呀，特别的清凉，好像是在吃薄荷呢，就像小时候我们吃过的那个牙膏糖，清凉的很呢。这个颜色特别的好看，红色和黄色相结合的。第一口尝的是水果味，再接着我就尝到了浓浓的芒果味，是它呀，就堪比在吃芒果呢，好香好甜啊！看着这么多的萌萌的小鸡呀，突然有一个想法，OK 啊，是不是变成一个小可爱啦？牙膏清凉味，芒果甜蜜的味啊，两个结合在一起，特别的好吃。关键是戴在头上还特别好看呢，像不像一个可爱的小妞妞？吃着糖果，像如花。你怎么可以这样说我？不管它像什么，但是呢，本期的这个糖果呀，不仅外表有特色，而且呢，重在味道呢特别的清新，特别的好。味儿都替你们尝完了，那我们本期的雪糕造型一样的棒棒糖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啦。喜欢的朋友们，别忘了关注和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